公司这次技改项目新增了一批河南矿山的行车，从目前使用情况来看的话，质量比较稳定。鉴于产品的可靠性，我们这次又追加了10几台。我们公司新技改项目采购行车都是通过公开招标这种方式，综合品标下来，最终选择了河南矿山。除了从那个品牌影响力、产品的可靠性来说的话，河南矿山还是有一定的优势。公司配的桥式起动机主要用于生产线的一个上下料以及物流转运用，使用比较频繁。产品从近1年来的一个使用来看的话，产品质量比较稳定可靠，售后服务也比较及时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，徐工智能制造厂房，目前厂房正在建设，我们公司的起重机也在陆续安装交付。近年来，我公司与徐工集团展开了紧密而深度的合作。2020年3月，至今承制了110台套单双梁起重机，顺利交付使用。至今为止，共为徐工集团提供了300余台套各型起重机。这些起重机广泛应用到了装配及结构的生产调运环节。我公司自主研制的智能化起重机技术先进，定位精准，智能化程度高，为徐工智能制造提供了有力支撑。